第一步先安装气泵，看这样，气泵上面有一个气泵电源开关，电源插头，在气泵上面有一个黄色的，有黄色的气嘴，把它拿下来，拧到气泵的头上就可以。然后，气管的一头插到这个气泵头上，另外一端插到机器的进气孔上。好，这样的话，气泵安装完成。